港土豪的英国媒体9月20日报道，朱莉本周三邀请皮特到家里会谈，两人谈了好几个小时，分别使朱莉情绪稳定，皮特显得挺开心。这是两人自8月份开启监护权大战以来的第一次坐下来谈判，很明显朱莉已经对皮特妥协了。就在本周二，美国媒体曝出了两人今年8月份签署的临时监护权协议的部分细节。细节显示，在朱莉临时监护权期间，皮特每隔一天可以看一次孩子，如果是上学日，皮特每次可以与孩子待4个小时，周末则是12小时。从8月份临时监护权协议签署到如今，朱莉与皮特一直在打嘴仗，从没有停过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朱莉表示她后悔与皮特在一起，不想与他再有任何关系。皮特一开始表示他依然深爱着朱莉。几天后，皮特删光了朱莉的照片，清理了朱莉的东西。从公布的监护协议可以看出，皮特与朱莉依然保持着紧密的联系，这与自2016年以来的离婚生活相比紧密了太多。美国媒体对照了协议内容，同时参考了皮特的行为，突然发现皮特的所有行为其实是为了挽回朱莉。离婚后，皮特细细反思了自己的行为以及妻子孩子离开后的孤寂，让他非常痛苦，连两年都没有坚持到，他便想与朱莉复合。不过对他这么一个汉子来说，直接提出来显得太没面子，他故意索要联合监护权，以便于经常见到朱莉与孩子。下面几个细节说明他在试图挽回婚姻：第一，表示依然爱朱莉；第二，每隔一天看一次孩子；第三，对外宣布删光了朱莉的照片，扔了他的东西。而工作人员表示东西仅仅是收了起来，并没有扔。第四，皮特打扮的光鲜亮丽，让朱莉回忆往昔，不忍与他离别。第五，苦学做父亲，带孩子玩得非常开心。看了皮特的行为，笔者禁不住觉得皮特就是个长不大的孩子，有话直说就好了，何必通过这种少男追少女的方式进行呢？皮特表现出一个坏孩子的样子，让人忍俊不禁。希望这次秘密会谈能够让两人处理好接下来的关系，如果有机会还是复合吧。